弥漫着的混杂汗味和咖喱味，永远有几扇门关不上的老毛病，还有站台上永远无法同步的屏蔽门。列车平稳启动，几乎感觉不到晃动。窗外的隧道壁飞速后退，灯光连成一线流光。他看了看车厢内的线路图，红绿黄紫几条线路交织成网。他随手点开手机上的地图应用，发现无论想去城市的哪个角落，几乎都能通过地铁抵达。他忽然想起自己出发前反复练习的那句打假台词，那些信誓旦旦的论断，此刻在这平稳飞驰的车厢里显得如此苍白可笑。他关掉摄像机，靠坐在车门旁的座位上，一个穿着校服的小学生坐在对面，正专注地读一本厚厚的3体英文版。孩子察觉到他的目光，抬起头冲他腼腆地笑了笑，又低下头继续看书。桑贾伊忽然有些想哭，不是因为感动，而是因为一种巨大的无声的溃败。他准备了满腹的辩词，架好了批判的长枪短炮，却发现自己一拳打在了棉花上，不是打在了一座沉默却真实存在的大山上。这座大山不需要辩解，它只是安静地存在着，运行着，便足以让所有的质疑灰飞烟灭。他想起那些在印度被奉为圭臬的论断，中国只有大城市光鲜，中国人素质其实很差，他们的发展都是假象。他曾对这一切深信不疑，并以此构建了自己100万粉丝的意见领袖人设。可此刻他坐在深圳的地铁里，窗外掠过的是他不认识的站名，耳边是听不懂的温柔报站声，眼前是井然有序的陌生人群。他没有找到可以戳穿的谎言，却发现自己才是活在一个巨大的由偏见和信息茧房编织的谎言里。列车在一个换乘站停下，屏蔽门打开，涌入更多的人，但车厢里依然保持着那种令人心悸的安静秩序。一位老人站起来，要给一个抱着孩子的年轻妈妈让座，年轻妈妈微笑着摆手拒绝，两人谦让了几个来回，最终年轻妈妈道谢坐下。桑贾伊举起摄像机想记录下这个瞬间，但镜头刚对准，他又放下了。有些东西镜头是拍不出来的，比如那种不约而同站在黄线外的自觉，比如陌生人之间眼神交汇时自然的善意，比如一个年轻妈妈拒绝让座时的真诚和老人坚持让座时的固执，比如所有人身上那种安然的没有被生活压垮的松弛感，这些都无法通过视频传达。他的手机震了一下，是妻子发来的消息。怎么样，拍到他们露馅的证据了吗？他盯着屏幕，手指悬在键盘上，良久打了几个字，还没，我再看看。然后他删掉了，重新输入，他们好像没有撒谎，又删掉。最后他发了一条，这里很安静，我有点乱。列车继续前行，窗外的隧道偶尔闪过一个明亮的站台，那些站名在他眼中只是一串陌生的符号。他不知道这趟车要开往哪里，正如他不知道自己的认知将被这趟旅程带往何方。他只是安静地坐着，任由这列来自异国他乡的地铁载着他穿过这座苏醒中的城市的地底。头顶的报站屏闪烁着绿色的下一站提示，车厢连接处的风轻轻拂动他的衣角。在这陌生而安静的异国清晨，一个固执的印度博主第一次发现，原来最大的谎言